是说身体不适不宜饮酒吗？怎么一个人坐在这里贪杯啊？干嘛？哎，好酒也不要自己一个人喝嘛。你都喝光了。秦世子，什么时候酒量见长啊？哎，你看，月起的星空真美啊！好久没有见到这么多星星了。而且还离我们这么近，好像伸手就可以抓到一样。越是美好的东西，就越喜欢。你真的伸手去抓，往往什么都抓不到。你知道吗？其实啊，星星很大很大。我们在星星的眼里微若尘埃，可是即便我们是这么卑微的生命，即便我们来自两个不同的时空，可还是有一天可以坐在同一片土地上，看着同一片天空。你说这算不算是另外一种浪漫啊？老天爷，虽然我不知道这一切是不是一场梦，什么时候会离开，但仍然感谢你让我来到这里，经历这一切。虽然只是梦，但依然很美好。希望我可以早点回家，早点回到现实里。毕竟梦再美，也终究需要醒来的。真够沉的！哎呀，啊！你说你啊，又不能喝酒，还非得逞强，啊，把自己喝成这样！哎呦，冷，好冷！哎呀，身体本来就不好，还非要喝酒。早点休息吧。别走。